哥，我这边没劲了，啥子呀？你个拖把子，非常非常的不痛。哇！哎呦我！哇！我这都是绝了呀！ 小弟，咱们要火车太长了吧？将就一下吧。小弟，来，我们要充分的表哥，放点烤鸭，买烤鸭。走。不会坑你这个事？我得烤鸭呀。喂，表哥，哎，我买烤鸭，过来聊一下喝酒啊。哎，好，我关了啊。小弟，吃着了。哎，咱们来，坐坐坐坐，烤鸭呢？ 人家，快来了，这来了吗？这咱俩不跟这么面熟啊？哎，不一样，不一样。嗯，哎，来，吃，那真香啊！那真香。哎，我吃饱了，我下回再啊。嗯，好好好。 接着吃，开饭了。嗯，什么？辣椒炒月饼。哎，你之前是食堂阿姨嘛？废话那么多，快吃。 真的吗？真的好吃啊！哪里好吃了？这个我不能闻了，来吃。煮饭你不垫子？嫂子，今天晚上去我们家吃海鲜大餐，那怎么好意思让你破费呢？没事没事，今天晚上早点来。哦吼，我来啦！好来了，坐坐坐。啊，这就是海鲜大餐啊？ 对了，还有，好了，嫂子，多吃点，嫂子多吃点。嫂子，多吃海鲜，对身体好。好。嫂子，你这里面带什么？也没什么，就是个活地蟹，也配上你这些海鲜，我就带走了。 只有浪个的，我不吃了，几回，真的不吃不吃了，把它香得很哦，真的不吃呀，好香啊！滚，那我光吃喽。嗯，好香啊！哇，真香啊！哦，不行了，再给我来一口。哦，恭喜你又胖了20斤哦！开饭了。
弄点，这样吃才更香哟。不变，你对你试试。我就再信你一次。真好吃。哥，说柠檬谢谢你。好。小朋友，你是否有很多问号？我就带个锅。